大家早，在今天呢，这个暴风圈已经开始逐渐的接近到了台东地区跟恒春半岛，所以呢，要提醒这两个地方的朋友，随着时间越来越晚，风雨的感受上会越来越明显。不过，这个台风最主要呢，雨的影响层面会比风的影响大，尤其是包含了宜兰、花莲跟台东山区的朋友要特别的注意哦，因为山区下大雨，下游的溪水就会暴涨了。那现在这个时候，我们就来提醒大家，今天等一下出门去要注意什么了。往东走，山区雨量大，甚至呢累积下来会达到豪雨的程度。尤其在降雨状况，从今天的下午到明天一整天来说都是明显。雨的部分在东半部地区要缓和，要等到礼拜五哦。所以呢，降雨多，东部地区的朋友要注意了。而风力的部分来说呢，其实沿海的阵风都偏大，但西半部地区的朋友，因为有中央山脉的屏障，所以你只觉得云层多，偶尔有点短暂雨，但是海边的阵风都比较大一些，大概6到7级左右，所以沿海城镇的朋友骑车要注意了。那往北走呢，在北部地区的阳明山地区啊，东北角的山区、基隆的山区啊，跟包含宜兰的山区都要注意的是，因为迎风面的关系，山区的雨量来说会比较明显，所以山区活动的话呢，又有浓雾的现象，尤其像在金山啊、万里啊，这阳明山的北面象限的朋友也要注意到降雨的状况，从海面上进来的水汽会使得降雨多。那另外往南走的话呢，在南部的恒春半岛的部分要特别注意哦。礼拜四的凌晨的时候，台风的中心大约就在恒春半岛的陆地这边通过，或者从南边海面通过，所以在南部的朋友就要特别的注意哦。你今天暴风圈就已经开始接近陆地了。那礼拜四的凌晨的时候呢，中心会从恒春半岛附近通过，所以登陆点的风强雨又大，这一点呢就要请嘉乐水到恒春镇的朋友要特别的注意喽。那再来，我们就看一下现在这个时候的整个的卫星云图了。色调强化云图当中可以注意到，云系的发展跟结构体来说，跟昨天不太一样喽。因为这个水汽的发展量来说呢，你可以注意哦，强的对流直展高度发展高的云层好像减少了，紫色的区块由零下58度的云层变少了。因为最重要，北方的冷高压开始带凉空气进来，这个台风的强度就在从昨天下午以后开始逐渐的在减弱当中。而现在路径呢，也随着冷高压的系统进到了我们台湾的上空，冷空气下来，再加上台风的暖湿水汽进来，共伴效应就会在宜兰、花莲跟台东，尤其在今天的白天一直到明天这段时间，都会降雨状况非常的明显。所以我要提醒，就是宜兰、花莲跟台东降雨状况，山区多，溪水会暴涨，下游的朋友、低洼地区的朋友就要特别注意了。而这个台风系统未来会以比较偏西的方向通过恒春半岛，我们的台湾的最南端啊，这个国境之南这样通过。那接着我们就来看一下现在这个时候的整个潜势图了。从潜势图上可以注意到，在今天的一个过程当中呢，它将会偏西走，预估就在明天的凌晨2点钟左右到3点开始进入陆地。甚至有可能在更偏西一点，就从鹅銮鼻灯塔南边的海面上划过去。那这么一过来之后呢，再来进到了高雄的西方的海面，接着呢就到了汕头南方的海面。你可以注意哦，后半段这边的路径速度会变快，但强度的部分会在当它通过台湾的上空的时候，强度持续的减弱当中。到了礼拜六、礼拜天的时候，中心到达香港南方海面就会减弱成为低气压了。接着来看一下现在这个时候的卫星云图了。云图上面可以注意到，外围的云带发展已经开始逐渐进入暴风圈的边缘的部分，也开始影响到东半部地区。所以呢，在沿海的阵风相对都偏大哦，尤其是台湾海峡哦，因为呢，整个北方的东北季风下来，再加上台风的外围风场进来，沿海的阵风都有在6到7级的强阵风。不过今天晚上的时候，台风的中心在接近恒春镇的时候，恒春镇会有比较大的阵风出现，所以晚上的时候呢，在这个垦丁的朋友就要特别的注意哦。接着我们就来看一下两个时间的地面图，一个就是在今天晚上的地面图，中心在晚上8点钟的时候已经逐渐到达了鹅銮鼻东方的近海的时候，北方的冷高压也开始逐渐的下来，带下来凉的空气，强度的部分也随着冷空气的灌入，它强度开始减弱。接着我们就来看到明天的地面天气图上可以注意到，到礼拜四晚上的时候，中心位置已经到达了高雄的偏着西方的海面上，这个时候也就在澎湖正南方的海面，北方冷高压持续冷空气下来，强度部分持续的减弱，未来就会沿着高压的南缘部分逐渐朝着偏着西转西南西的方向在移动。那也就是说，到了明天晚上的时候，台风的影响对我们台湾陆地来说就会逐渐的减少，但东半部地区的降雨仍然偏多。所以再来小丁您要提醒您特别注意的就在于说呢，沿海阵风偏大，海边城镇骑车的朋友要注意对啊。
今天呢，高山的部分的天气状况条件还没有非常差，所以呢，白天有空的话，没事的朋友赶快下山，比较安全哦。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啊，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吃了2-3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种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